文件站创新课程成果展今年现场特别搭建了沉浸式体验空间，将长者故事图样转印在赛录片，搭配部落采集音效，让观者回到过去。游客体验过后呢，觉得部落长辈用这样的方式把记忆呈现出来，实在是很可爱。文件站创新课程成果展今年现场特别搭建了沉浸式的体验空间，让长者故事图像转印成赛录片，搭配部落采集的音效，让观者回到过去。主要这个地方就是针对长辈原本做的碎布贴画，我们去制作成赛录片。那制作成赛录片之后，我们就用一个沉浸式的空间，那会制造这个空间，就是让长辈进去这个空间之后，他会有一种回到过去，看到他过去在养猪、在采野菜的过程，让长辈可以沉浸在这个空间，然后我们再搭配一些音乐，让长辈就有一种回到过去的感觉。这次的拼贴记忆课程是在疫情后展开。大武文件站赵福元表示，看到长辈拼出他们的生命历程，看了实在很感动。但是长者对于他们这些记忆拼贴，用他们生命的历程、他们的经验以及他们的文化，将他们的作品一一的呈现，用碎布呈现在画纸当中，这样子的呈现，这是满满他们的记忆，也是他们的人生，这是他们的人生的整个走的图示。那么这些不只是所谓他们的记忆，这也是变成呈现给我们后代的子孙们。我们的长者他的智慧结晶都在这上面，所以他们在做这个时候非常的努力，所以我们也发现到他们的智慧以及他们真的很厉害。另外，桌游体验区则摆设了由60幅部落长者生命图样制成的一起拼贴记忆桌游牌卡，提供来参与的民众现场试玩。来参观的游客表示，看到部落长辈用这样的方式将记忆呈现出来，实在是很可爱。可以让老人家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把他们年轻的时候的记忆可以拼贴出来，我觉得还蛮可爱的。对，他们的记忆是很宝贵的。未来县府也将带着这套桌游牌卡迈向国际，让长者生命故事能被全世界给看见。记者陈安如台东市报道。